中台马勒卡路径朝东北方向进行，逐渐远离台湾。气象局也在18号解除台风警报。随着台风环流离开，气象局在今天清晨2点半解除了今年西北太平洋上第16号台风马勒卡的陆上台风警报，也在刚刚8点半的时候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。但受到外围环流影响之下的北部海面还是有4米的浪高，东北部海面仍有3米的浪高。气象局提醒，台湾各地沿海仍有较强的阵风和长浪发生。低洼地区要严防海水倒灌，而未来一周水气偏多，加上东北风吹拂，迎风面地区会有短暂阵雨的发生。而未来几天稍微有一些东北风的吹拂，所以从明天开始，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和北部地区断断续续会下着雨，其他各地则是早上可以看的阳光，中午以后会有一些午后阵雨。受到东北风影响，北部和东北部地区早晚的温度会稍微凉一些，大约在23到24度左右，高温大约30度，其他各地的气温则维持在28到31度。台新闻雷亚德英中台北报道。